万门大学同学们，大家好，欢迎来到5分钟数学漫谈，轻松享受5分钟的数学乐趣。相信同学们通过第0章的学习已经非常渴望真正的读一下几何原本这个旷世经典了。现在我就满足大家这个愿望，跟大家一起来读一读几何原本。注意，这里我们使用的是陕西科学技术出版社2003年的译本。这本书呢，译自原本非常经典的一个英文版本 Heath 写的13 Books of Euclid's Elements， 这个呢也是线下原本最为权威的版本之一了。好，话不多说，马上翻开。大家一定很好奇，几何原本沉甸甸的一本书，翻开书一上来是什么呢？那么我告诉大家，是定义。这其实也很符合我们生活中的思维方式，无论是在数学还是在别的领域。遇到一个问题呢，我们首先要弄明白问题中有哪些对象和概念，而这些对象和概念又意味着什么。比如今年我们有很多人学这个炒股，炒股的时候呢，就会遇到很多的这个黑话，新入行的人往往一头雾水。比如什么叫看空，什么叫看涨，什么叫多头排列，什么叫空头排列，什么叫跳水，什么叫跳楼像这些词大家都要好好学习。当我们在问这些问题的时候我们就是在寻求这些概念的定义。现在呢，回到我们的几何原本，让我们来看看欧几里得对于基本的几何对象是如何定义的。比如，原本整本书的第一句话是点是没有部分的，接着还有线只有长度没有宽度，一线的两端是点，直线是它上面的点一样的平放着的线。5. 面只有长度和宽度。看完这几条定义我不知道各位心中飞过了多少条草泥马，反正我是快忍不了了。看完你可能会说，神马，这也叫定义？我那什么都脱了，你给我看这个。的确，几何原本的定义只是对于基本概念的一些较为笼统的描述，它并不精确。比如这句点是没有部分的，点是我们要定义的对象，没有问题。但是这个部分是什么意思什么叫没有部分还有这句线只有长度而没有宽度，我们正在定义线，你怎么直接跟我说长度和宽度这些都还没有定义还有更为发指的，直线是它上面的点一样的平放着的线，直线是我们要定义的对象，点包括句子最后的线段，我们假设上面已经定义好了这些都没有问题。但是一样的平放着是什么意思就算我们凭借强大的语言天赋能够理解一样的这3个字，那么这个平放着着实令人费解你不还得多说几句来解释下吗？你可能会说，我这么说是不是对人家欧几里得有点苛刻这些没有定义的东西理解一下不就好了吗？但你这么说点线面这些也都是直观的概念我们也都可以理解一下，不是吗？何必还要在这么一本旷世名著的最开篇、最撑门面的地方嚼舌头呢？你还可能会说，这是不是我们中文译本的问题会不会是我们翻译的不够准确确实，很多时候都存在这样的问题。所以现在我们就来看一看 Heath 的英文原版。定义第4条 A straight line is a line which lies evenly with the points on itself。 分解来说， A straight line一条直线 is a line 是一条线 which lies 它躺着，怎么躺着呢？ Evenly with the points on itself 其上点均匀的躺着。所以这个中文版翻译它虽然有一丁点不准确，但是基本正确，所以翻译的问题不大。另外呢，这里没带大家看希腊文版，这个原因大家都懂的，不信你可以读读这一页能读懂我就给你跪了，好吧？好，我们回到正题。总结上面讲的，如果我们以一种苛刻的眼光来看，原本中的定义是不严格的。但这就像我们平时查现代汉语词典，遇到一个生词呢，总是需要用一些我们可能更熟悉的词去解释。如果这些词我们再不认识，就得再查。但什么时候才是个头呢？最后问题就落到一些没有办法再解释的词上。词典呢，是默认我们知道这些词的。所以同样的，我们可以先用宽容和理解的态度，把几何原本开篇的这些定义给它读完，试着去领会作者想表达的一些意思。我们把这些定义按照一定的条理给它摆放，
首先，点是没有部分的，线只有长度没有宽度，一线的两端是点，面只有长度和宽度，这是我们刚才见到的。第6条，面的边缘是线。然后呢，我们再看一下原本第11卷，也就是讲立体几何的这一卷一开始的2个定义，它是关于体的。第1条，体有长、宽和高。第2条，体的边界是面。这些定义啊，不精确地使用了长、宽、高等概念来定义点、线、面、体，从而呢，也模模糊糊地隐含了类似于维度的概念。这里呢，我要提醒大家注意，原本中的线、面说的一般是弯曲的线面，相对应的，原本中定义了直线、平面等概念来与之区分，请大家注意区别。当然，什么是弯曲，什么是平直，实际上也是需要定义的。这是一个非常有趣而且非常重要的问题，大家可以思考下，如果是你，直线到底该怎么定义？最后插一句啊，这里定义7，平面是它上面的直线一样的平放着的面，这里的直标了红色，是因为这个2003年的陕西科学技术出版社的几何原本少了这个字，算是笔误。我跟大家说过，原本的第1卷啊是有23条定义的，这23条定义我不能在课上一一列举了，希望大家课下能去图书馆翻阅一下原本。我这里呢只列举一些第1卷定义中定义了的概念，大家可以看看大概。我们可以看到，这些都是我们非常熟悉的一些概念。其中很有意思的是，欧几里得把23条定义中最后1条的位置留给了平行直线。关于此啊，我们会在下节课再次提到。好，读了原本中的定义啊，我们在课程的最后对本课标题中的问题做一下讨论，到底什么是定义？这里的讨论呢，会更加侧重数学的一面。我们要请出2位大人物，他们分别是亚里士多德和希尔伯特。亚里士多德是公理化思想的奠基人，他认为啊，下定义只不过是起一个新名字，而且在给出定义的时候呢，必须使用已经有确切意思的事物。他也说过，一个理论中最基本的那些东西是无法定义和证明的。那么一个最自然的问题产生了，对于几何中最基本的那些点、线、面的概念，我们该怎么定义呢？这个问题呀，困扰了世人很久。2000年后，伟大的希尔伯特横空出世，他提出对于几何中最基本的点、直线、平面等概念不给出定义，而直接抽象的用符号来表示。之后呢，再用一些公理去描述它们之间的性质，这样就成功的解决了如何为这些概念下定义的问题，成功的为欧式几何奠定了严格的逻辑基础。好，今天讲的有点超时了，但你高兴就好。下一节课呢，我们来聊聊尺规作图的游戏规则。到时见。感谢观看，欢迎拍砖。